9天民俗记忆团磅礴鼓声中，大南森林公园正式在20号全面开园启用。公园由桃园市府费13年，耗资4.5亿元建设，占地共16.6公顷，保留原有丰富的人文地景和自然生态，兼顾保水防洪减灾功能，打造永续发展的都会型森林公园。而桃园市长钟善政称赞公园是八德之肺，期盼未来大南森林公园能发挥临近捷运站和国道的交通区位，以及大南保一都市计划整合周围地区的优势，成为桃园新亮点公园。这块公园的土地超过16公顷，是桃园少见又少见、非常大的一块地，而且生态非常的优质丰富。我们非常珍惜这一块地的生态，所以在开发的时候，历尽所有的这些技术跟辛苦来保存这些生态的特色。这一块我可以说它是八德之肺，会让我们附近的这些社区空气非常的好。另外，我们也同时已经启动了我们附近都市的重新规划。过几年后，这边会有不一样的面貌。大南森林公园以后会是桃园最亮眼的地方。前身为保一总队大南营区的大南森林公园，由于在兵营撤离后闲置多年，意外成为都会区中的动植物庇护所，拥有许多珍稀蝶鸟和林象，因此公园设计了生态水池、保留树林、架高栈道等设施，并在晚上6点到早上5点这段期间关闭中段的生态园区，让在地的动植物能有喘息休养的时间。希望借此保留公园内部的生物多样性，也提供民众亲近自然的休闲教育环境。而负责整体工程建设的桃园市府工务局也介绍了公园丰富的生态资源。有5000多棵的一个原生树种的树，然后呢，也有我们生态水池，水台里面呢的水来自我们百年大郡的水源哦，里面还有我们很多的原生物种，包含鱼类、龟类等等的部分。那我们本季的 VIP 是我们的五色鸟，然后园区的超级明星就是我们的黄鹂鸟。除了保留生态资源，大南森林公园也保留了营区旧有建筑，不仅成为人文地景，部分厅舍也进行活化，改建成为8块厝民俗艺术村、儿童玩具图书馆、社会局食物银行和习食基地，以及周围多里的市民活动中心，打造人文教育场域，提供民众多元休闲娱乐空间。事实上呢，我们整个面积占地16.67公顷，里面还包含了5个里级会所，然后那个文化局的8块厝，还有图书馆、玩具图书馆，然后还有社会局的那个习物食堂，或者等等的。那我们的园区已经正式开园了，真的非常的欢迎大家一起来我们的桃园，来我们的大南来玩。大南森林公园已全面开园，不过同步规划的地下停车场预计要在明年才会完成土地征收，2026年完工启用。游客目前可能要先停等到邻近的大中国小地下停车场。桃园市府欢迎大家前来公园享受都市中的森林分多金。记者刘雨婷台北报道。